那你平时玩什么英雄？我啊？英雄联盟啊？你不可能不玩英雄联盟吗？我什么都玩啊。你现在还玩索拉卡吗？没有对，主要你说你什么都玩，你也不说个具体什么意思啊，哥们儿，不是什么。最近在玩风雨啊，没玩别的，什么杰拉呀、啊，无限火力知道吗？哦，对，无限火力的索拉卡能玩吗？应该也可以吧，等会儿可以试一下，等会儿可以表演一下。也没有人提醒我他这里会反光，主要是我寻思这是我的 OOTD， 这是我的单品。哦，是吗？对啊，它是我这一套 suit 的这个啊。哎啊，怎么了吗？那不给你放大呗，反正比赛感觉也还行。我现在没到高潮，我就觉得你这个确实太小了。哪个？就你这个小。哦，可以了吧。好一点。哦，准备下把 BP 了。怎么说？好，给你准备了点东西。什么？给你准备了点衣服。听说是 cos 吗？不，肯定不能告诉你是什么。给你准，反正给你准备了点衣服。什么意思吗？我带回去。啊？啊？肯定穿啊！等会儿。穿什么？你不穿？我穿什么？你是嘉宾，肯定你穿啊。我没事，我不用，你客气了。那不客气啊，肯定。客气了，客气了。没事的，这种随便穿一下无所谓。哎，你一会儿去房间偷偷我看你，我看一下子吗、啊？我先看一下。行啊。嗯。但是无所谓。不合适呢。一定合适。哦，